假发，或者是给猫咪准备的零食玩具，再不就是治疗便秘的特效药。显然这些静香全都不感兴趣。就在这时，电视里开始播放人气男团的演出视频，静香这才终于来了兴致。原来静香是这个男团里主唱的粉丝，她最想要的就是他的亲笔签名。大雄看着静香两眼放光的样子，干脆把道具伸进屏幕，直接粘在了主唱的头上，很快就把他从电视里拽了出来。屏幕里的众人惊讶地发现，主唱凭空消失了。大雄毫不客气地替静香要了亲笔签名，主唱还是挺宠粉的，并没有什么意见。拿到签名的静香实在忍不住，立马向小伙伴分享。胖虎也由此得知了大雄拥有那神奇的道具，于是便直接找上门要求借此道具。大雄和蓝胖子虽然很不情愿，但是碍于胖虎的武力威胁，还是只能交出道具。现在的胖虎已经准备好大干一场了，有了这玩意儿，他就可以从电视里源源不断的拿取商品了。回到家里的胖虎打开电视严阵以待，此时电视里正在播放假面超人和怪兽战斗的动画片。胖虎对节目并不感兴趣，只想等着广告出现。过了会后，终于等来了假面骑士变身玩具的广告。胖虎拿出道具刚刚伸进屏幕时，画面突然切换